迷你世界中的妮妮，她的额头上有一个诡异的红色标记。很多小伙伴对我说，妮妮她是一个人类。错，其实妮妮并不是人类，她是一条鱼，你们知道吗？众所周知，妮妮有长长的辫子。如果你曾经使用过妮妮，请点一个赞。经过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妮妮并不简单。她在迷你世界中，她的父亲就是酋长，而他的母亲就是酋长夫人。并且我们发现，根据官方大大对妮妮的描述，她是一个勤劳的原始人妹妹，特别喜欢干活。但是非常奇怪的就是，妮妮在新手村中，她生活的并不是陆地中。你手机表情包中的第一个就是此时妮妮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你们看，在最老版本中的妮妮，我们发现这个地方它在深海。你们看，冒出的这是水气泡，并且我们发现人类是无法生活在水中的，这就证明妮妮它肯定不属于人类。你们看左下角，这全部都是水草，很显然这是深海。所以说，妮妮极有可能是一条鱼，并不是人类，你们知道了吗？